高一初相识，志远起，而今凤凰花开了，你们即将走向人生的另一段旅程。希望同学们，你们要永活在当下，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，尽情挥洒属于你们的青春岁月吧。最后，祝福高三毕业生，鹏程万里，前程似锦，此生不复相见。